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讲袂顺车，台语安尼写，讲袂顺车，不可理喻，冥顽不灵，有理讲袂通，讲袂听，就是讲袂顺车。真正是秀才拄着兵，见讲都讲袂顺车。我安尼苦口婆心，有喙讲甲无烂，就是介意讲袂顺车。都甲你讲安尼袂使，哪会拢讲袂顺车？你莫甲伊讲啊，伊迄个人都执一个习惯，讲袂顺车，加气身落命的。讲袂顺车的车柄，两边的人马大车柄，车倒无细字甲地车倒去，车本斗5岁囡仔车本斗的姿势真标准。车跋柄，生理做真大真走状，无用甲车跋柄。今仔日的台语字讲袂顺车，实在真趣味。